我今天六岁，行行，你六岁，我爷爷叫你，对，不生日，你生日咋还喝这么多？哎，我有一只，慢点，小秋，你都知道的吧？什么？我喜欢你。 喜欢，很喜欢，很喜欢，我都快忘了自己是谁了。唐诗，你别这样，我不回去，我就什么都不敢说了。我记得我刚跟你认识的时候。 我看到你对莲心那么好，你也会对我那么好，是因为那个时候有了婷，不接受我，我倒了。后来你说你要照顾莲心长大。 我理解，我可以去等，可是这么多年了，人家已经长大了，他已经不在这儿了，我还在等，10年了，我能有几个10年？ 不知道我要等到什么时候，小秋，是不是我得做的不好？你告诉我，我能改，我什么都能改，真的。是不是我做的不好？你说话呀！你不要每次都这样，你不要每次什么都不说，我求求你了，行不行？ 你说话呀！你为什么不说话？你来要我怎么样？我到底做错什么了？